Hello， 大家好，我是韩博。暑假快过去了，很多学生都会在暑假去参加音乐节，也就是 Music Festival。那有一些朋友会私信我，问我这个音乐节值不值得去，那个音乐节有没有用等等相关的问题。那么我就想跟大家聊一聊，音乐节到底都在干嘛，有没有用，适合哪一类人群，以及3个对我影响比较大的音乐节的经历。首先呢，古典音乐的这个音乐节 Music Festival， 它不是像 Coachella 或者是草地音乐节这种狂欢性质的演出合集，它更多的是带着一种教育性质，有老师和学生的学员去参加音乐节。他是去和客座教授们上课学习练琴，自己演出，观摩别人演出等等。当然在欧洲也有很多音乐节是古典音乐演出的这么一个合集，那个就不是我们今天讨论的范围之内了。我自己参加过挺多大大小小不同的音乐节的，因为美国的暑假特别长嘛，4个月，这期间就会有很多人去参加音乐节，就像是暑假换了个地方继续当学生。至于有没有用呢？我觉得你自己首先要明确什么对你来说是有用，是练够了琴，是认识够了一定数量的老师，还是去见识了一个自己从来没有去过的地方甚至国家。如果只是想练琴上课，那如果你可以暑假继续跟着自己的老师练琴上课，我觉得也是一样的。但是如果你是想跳出平时的那个环境，或者你的老师整个暑假都在不同的地方授课，那你也可以来参加一些音乐节。但是我觉得如果想靠一个音乐节迎来脱胎换骨的人生改变和飞跃式的演奏提高，那肯定是不现实的。很多益处可能会在后来慢慢显现，比如说当时某个老师跟你说的一句话你不理解，后来某个瞬间你突然就明白了他在说什么。再比如听到了某场音乐会让你非常受启发原来巴赫可以这样弹，原来贝多芬可以这样弹原来现代派这么有意思。我自己还有很珍贵的一点，就是每次音乐节都会遇到一些跟自己年龄相仿、经历相仿的人，漫长的岁月里成了非常好的朋友。我们后来可能会又在某个比赛上遇到，再后来甚至成了同事。那今天我想聊一聊我参加过的音乐节里面对我自己影响最深的3个音乐节，2个在美国，1个在中国，顺便也聊一聊他们适合哪类人群。第一个音乐节叫 Rebecca Penny's Piano Festival，简称 RPPF。 这个音乐节呢是我在伊斯曼音乐学院上学时候的老师 Rebecca Penny's 一手办起来的，在佛罗里达的南边的一个城市叫 Tampa， 用的是南佛罗里达大学的校园和设施。校园很美很大，然后琴房很多，一共是3个星期，从2013年开始办的，到现在正好10年了。这个音乐节呢是我考博前的那个暑假参加的，去的时候还有几个月就要录像来着，我没有一个曲子是弹熟的，还有一个曲子是音都没开始认。音乐节的那3个星期呢，就是2-3天就是1节课，你就得赶快练琴，消化掉这个内容，然后再准备好上另一节课，就排得非常满，效率非常高。我觉得如果不是那个暑假我去了一趟 RPPF 的话，每天被老师课追在屁股后面赶着跑，我可能后面考博会死得很惨。还有就是这个音乐节的学员的数量其实并不多，所以大家的关系很亲近。我的很多好朋友甚至后来的同事都是在这个音乐节里认识的。那我来总结这个音乐节的几大特点。第一点呢，是来的老师都是美国国内甚至国际上非常活跃的任教于顶级音乐学院里的教授们，且数量非常之庞大。我们就拿2023年来打比方，光音乐学院的教授就有21位，包括了伊斯曼音乐学院的系主任 Alan Cho， 前系主任 Humphreys， 茱莉亚音乐学院的 Lowenthal， 克利夫兰音乐学院的 Pompabody， 音乐学院的 Unshine、Hyang Choi、Spooner， 还有印第安纳大学、西北大学、密歇根大学安娜堡等等等等，这个数量是非常庞大的。然后这个音乐节呢没有固定的 studio， 所以你不是专属于哪一个老师的，可以和各种老师上课。它的形式呢就是教授们一般来了以后会待上几天，讲大师课、谈音乐会、教私人课、讲一些讲座，然后他们就走了，然后下个星期又会来一批新的老师。这个形式最好的一点呢，就是你可以一直跟不同的老师上课，所以同一首曲子你可以和不同的老师们来打磨，并且呢你还可以见识到不同老师的演奏和教学风格。第二点呢，是我觉得一个特别实际的一点就是这个音乐节是免学费的，住宿费也不要，你要交的钱只有一个申请费，还有个注册费。我觉得对于一个3个星期的音乐节来讲是非常划算的。
这个音乐节呢，只要你能考上，就是免费去，非常省心。第3个特点呢是这个音乐节的课特别多。首先，你每周有3到4节钢琴这种1对1的主课和不同的老师上，这样3个星期下来呢，基本上和一个 quarter 制的大学一个学期上下来的主课的数量是差不多了。然后每天晚上有大师课可以观摩，有演奏课啊，还有所有老师在一起的这种学生自由问答课，还有一些比较有趣的课，比如说为弹钢琴的人设计的让肌肉放松的瑜伽课，还有为集中注意力和背谱设计的硬力点学习的课等等等等。第4点呢是这个音乐节会安排很多的演出给学员，包括了去不同的学校演出、去教堂演出，还有去当地的电视台现场直播演出，这些都是一个很好的为你的职业生涯积累经验和素材的一个过程。并且如果你刚好有想拿来打磨的曲子，这3个星期之内除了上课，就还可以把曲子拿出来在台上来来回回的演出，让打磨几次感觉就特别不一样。第5点呢是这个音乐节虽然课很多，但是它课后的活动也很多，这样就不会觉得是很无聊的军训性质的3个星期。比如说他们会有沙滩之夜，比如说会组织坐船出海去看海豚啊，还有看独立日的烟花，还有去当地的艺术博物馆参观等等。然后因为是全奖音乐节嘛，所以学生的数量是固定的，不是特别的多，没有那么庞大，所以大家什么都在一起，关系很快就会觉得很紧密。第6点呢是 RPPF， 它还有一个分支叫 RPPF Mini。这个小的音乐节呢，通常是在冬天，它是据我知道唯一一个主攻教你怎么找工作的一个音乐节。其实我们在读博的时候，还是处于一个非常稚嫩的校园内一种学生的状态，完全不知道这个社会是怎么运行的，更何况是找工作了。比如说我们在这个音乐节里的第1天晚上就被问到 How do you plan to recruit？ 你要怎么替你面试的这个学校宣传和招生？一个还在学校里读博的我，哪里会想过这个问题？我那个时候还在天天研究我的乐理论文呢。但是当你去面试一个学校，音乐学院的院长会问你的问题，不一定是你在学校里学的某一个领域的深度问题，而是实实在在的你能为学校带来什么。这个音乐节里还有那种模拟的电话面试，还有模拟的院长1对1面试。我就不怕丢人的浅浅的给大家看一段我被一个音乐学院的院长1对1面试的样子。Do you see Medium as a recording or what? Live performance? Like what? Are things changing? Do you think? Yeah, I mean, it is changing nowadays. People even have Skype. They use Skype to teach lessons. Right. And we can definitely use media as a tool to, do a lot more activities. For example, 当时我觉得挺开眼界的，感觉很不一样，很实用。我觉得适用的人群 RPPF 我会推荐给专业学生，想把暑假的时间利用起来，专门好好打磨几首曲子，或者通过音乐节认识一些你想申请的学校的教授，这是个很好的机会，让你对这些老师们有实打实的概念。因为来的老师覆盖面很广，不只是茱莉亚·伊斯曼这些音乐学院考博很受欢迎的综合类大学，像西北啊、密歇根啊，他们的老师也会过来。那么年纪大一点的学生来报考，来认识一下这些老师，也是挺好的机会。这点我觉得就很难得。我自己当时就是打磨了考博的曲子，刚练好到可以上台，这一个音乐节里就全部完成了，非常的 intense， 但是非常有效率。如果说你感兴趣报名的话，以下几点我觉得你是需要注意一下或者考虑一下的。第1点，你是不是想认真的来学东西，还是就想找个夏令营玩的？这个音乐节呢，师资非常好，课也很紧。如果你只是想休闲的来佛罗里达度个假，免费上点课，那我建议你再考虑考虑。当然，如果你能通过了这个考核被选进来的话，我相信你也是个对你的专业很认真的人。第2点呢，是佛罗里达的夏天是非常热的，当然平时我们都在室内都有空调，但是要带好各种防晒措施，要注意大中午头别在外面走路，以免中暑。